世界脉动，澳洲视角，欢迎收看 ABC 澳洲留学网络电台，您的第一手 Visa 新闻平台。Hello， 各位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Carl，欢迎大家到我们星期三这个澳洲房地产的时间哈。今天很开心，又欢迎我们OPage的 Jerry。大家好，我是 Jerry。OK，Jerry，今这个礼拜有几个消息啊，好像New South Wales 是不是要把 Stamp Duty 真的给它卡掉了？卡掉啊，但是那个其实还是 for 当地啊。那其实我像这种政策啊，就是我认为澳洲它就是一直在想要让这个本土这个、local 的市场能够更健全，而且它的这个总价限制那种80万以下，其实它就是往比较外围一点的，就是他鼓励那种首购族，你80万以上的不给你这样子玩，是不是？对啊，就你不可能玩。那其他州有没有什么？有没有？目前看起来是没跟进啊。啊，怎么这样子啊？我一直在想说，什么时候可以来一个 50% off 腰斩呢？你每天都在想腰斩，新州这样子已经很棒了。现在不是确诊那么严重吗？应该赶快给他，对不对？所以新州很积极啊，他就是很积极，他希望让那个比较远一点的地区的这些民众能够更轻松的去入手他们的第一手房屋，然后这种印花税减免，还有之前那什么那20000多的那个 grant， 那还有吗？还有，还是有啊。所以这些这么多的补助，就是在鼓励年轻人去持有他们的房产，而且是分散的。才不会资金过度集中在市中心啊，这也是好事啊。是啊，好像现在澳洲政府也是要跟美国政府一样，要继续在发钱的，对不对？发是这么讲啊，但是央行也是有消息，他也是觉得他，等一下就等一下我们会说。好吧，那我们今天要介绍什么地方？今天要介绍布里斯本，不是疫区了，不是墨尔本，布里斯本。没有，布里斯本今天已经进入唯一区状态。好像有两起也很好了，已经很好了啦。OK， 昆虫算已经表现得很棒了。好，继续努力，继续保持。那布里斯本什么地方？布里斯本 Bowen Hill，Bowen Hill 在北区。OK，Bowen Hill。那我所知道 Bowen Hill 是City 的北边啦，然后那边有很大的医院，然后有 QUT 和 UQ 的分校和医学中心都在那边，所以那边我听说他们想要把它变成第二个 city 哈，那当然我不知道这个后面发展怎么样，也许有潜力，那我们来看看Jerry 跟我们好好的讲解一下。那我们首先先来看一下一样哈，最近上周这个每一个州的这个买卖的这个现在状况哈，那来你来说吧。新州、昆州慢慢回稳啊，那至少新州也是拍卖率70%啊，然后这个 private sale 也是都1000多套啊，那昆州也是回到以前的水位啊，那维州就是至少清空率是跌破70%，而且它的拍卖数量其实有点明显的变少，所以其实维州才是我最担心的，新州跟昆州我都。我看一个新闻说，好像全澳洲要把维州封起来，封2年呢。我真的觉得它就是独立了啦，真的就是独立了。哎呀，真的是为什么会搞成这样？然后现在好像很多的很多人在骂他那边的州长哦，真的，對啊、真的，我也很生气，说真的，好好的都要让我们赶快有机会过去。哇、哦，真的，对啊，好像又卡住了，真的会卡住。对啊，所以如果要。原本想要移民墨尔本的可能要三思一下，但是也有可能是逢低进场的时候啊，所以看个人啊。但其实从移民的角度，其实很多客人就是我有注意到啊，就喜欢维州的就是喜欢维州，喜欢昆州就喜欢昆州，是啦，就是不太互通的哦。但是如果否移民门槛至少可以比较轻松，如果你为了移民这件事情，昆州真的还是比较方便一点，比较快一点。我们来看看其他地方，哎，这个北领地好像比较好了，50%啊，它总共2套，买一套没有啦，15吧，是不是？那是 private sale 啊。OK， 如果就拍卖是2套拿出来拍一套成交，50%没成交。对 ，OK， 那 Tasmania 是 100%， 因为它只有一套拿出来而已。OK， 那 anyway 好，那我们来看看这个下一个消息。OK， 这个有什么好告诉我们？这些数字什么意思呢？一样啊，就
慢慢就是蚕食鲸吞，每次都这样零点几、零点几的这样子。嗯、可是相较之下，你看从今年以来，雪梨目前是涨 2.2%、嗯、然后墨本到目前为止是负 0.7%、嗯、然后布里斯本是正 1.7%、嗯、我都先抓整数、嗯。那如果你跟去年相比的话，雪梨是涨 12% 多，然后墨尔本是 8% 多。去年这么涨这么多，跟去年跟今年相比，同期相比，所以差不多啊。所以你会知道，其实都还是在涨，但是今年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涨得很慢啊，就是把之前第一季、今年第一季涨，他没有办法，他没有办法负五十哦。你永远都在想要涨这件事情，不可能，不可能啦。OK， 那所以相较之下，这样看起来，雪梨啊，都我认为雪梨。雪梨，我最近才发生一个血淋淋的例子。雪梨的开发商还跟我说要涨价。哦，真的吗？怎么那么猛？我不知道啊。那买方不出，就是不给我 offer 就算了。给我 offer， 我去跟开发商讲，开发商还跟我说我这个房子地点好，我要涨价。我跟买方听了傻眼，你知道吗？那后来成交吗？没有、啊，就没成交啊。哎呀，那是原本多少钱呢？170几万啊！170几还涨价，涨到多少？180几啊！因为我原本送这个 offer 是希望说他可以让利，可以怎么样一点优惠，结果没有，反而他跟我说要涨价，我跟买方就是鼻子摸摸，这房子不是我们的啊，应该来布里斯本来比较好，布里斯本开发商应该会比较好一点。然后就是再继续介绍他一些其他的案子去比较啊，就是对，买横竖都会买，但是就是可由此可知，就是不好的案子，比如说像墨尔本有一些二手房赶快让利，那像。雪梨，既然你看也有开发商，可能地点好啊，对地点好、啊，说它要涨价，对啊，这是没办法、啊。然后布里斯本的话，现在的成交也都比较稳定哦，很 stable， 它没有说特别不好或特别好，但是它就跟之前给我的感觉都还是一样，还稳稳的。然后墨尔本就是让利会比较多，嗯，就是如果你对墨尔本，我们都会尽量去跟开发商讲有没有多一点优惠，尽量能够帮客人就帮客人，因为实际上。那都跟我们的佣金没有关系、啊。哎、欸，那维多利亚政府没有说再多开一些这个 special 的 offer， 我就是不知道，你都没有都没有出来是不是，目前是没有，而且我看他光是疫情，我认为他现在整个头脑应该都是疫情的，嗯，他可能没有什么心思去想這些。今天多少？今天是两三百，两百多，超过了，都四五百，什么五六，今天没有那么多啦。我有听，就是你都已经习惯了，已经麻痹了，你根本就不想。我快不想，我快放弃他了。哦、oh, ，OK， 好，你要放弃之前有那个 50% off 的，记得跟我讲。好，我再跟你讲。好、啊，下一个新闻，这个是什么东西？这个是就是有关央行啊，大家都是在想说啊，这个经济这样啊，这个央行有没有什么新的政策，跟其他国家一样？嗯、其实最主要就在盯央行两个东西，第一个，你利率还会再降，会不会变负利率？嗯，啊，第二个就是你会不会 QE， 你会不会量化宽松？那好，我先来讲第一个好了。负利率之前我们就已经提过了，其实央行他已经说负利率不是他的选项，他不认为他这是刺激方案。比如说其他国家也有做负利率啊，但是他认为表现不够好，而且负利率的话会造成这个大家的汇率净贬。那大家净贬的情况之下，他认为这个其实这个效果也不大，所以他等于又明确跟大家说，也跟政府说，你不要指望我要再降了，我利率就是。最低 0.25 就是这样子了，我不会再低了、嗯。第二个，他也是跟这个政府呼吁说、啊、就是让这个疫情回稳，才是能够稳定整个经济市场的重点啊！不要一直去想说、哦、我要靠一些金融手段去做一些什么事情。那第三个，他认为政府现在目前啊，在这个能力上，在债券市场上资金还够多，你国债钱还有。所以你还可以去做这些提供融资的这些事情，他等于把球丢回给政府啊，对啦，他希望他尤其，但是我觉得这个利益是好的，他希望政府能够利用他目前就是跟世界各国其他相比，你的公共债务还算低的这个情况之下，你要去做基础建设，嗯，你要刺激这个就业机会，嗯，这个才是能够让整个经济恢复起来的真正原动力，而不是靠金融手段。所以我觉得央行的这个事情是对的，然后还有他对于这次那个政府的那个 job keeper 跟那个 job seeker 的这些那个补助政策延长，他表示肯定啊。
虽然这个金额降低了，但是他把它给延长，像那个 job keeper 他把它延好像到明年是不是？明年三月。哦，明年三月。然后那个 job seeker 他让它延长到年底，那至少就是能够再缓解一下，就是一般民众的他们的自己的经济能力啊。所以央行对政府这样的政策就是有听到了，然后也把它延长了，表示肯定这样子。然后最后一个就是量化宽松 QE 啊，就是说会不会印钞票？大家想说会不会跟美国一样？那他也是说他不会去做这件事情啊。那我认为这件事情也是，其实对房地产市场是好的。嗯，因为啊，其实如果真的大家都想要做 QE， 都要做量化宽松的话，其实大量印钞票的结果，钱会变薄。对，钱会变薄的情况之下，就房地产市场而言，其实房地产价格会变高。嗯，我打个比方哦，我认为这个比喻应该在全世界都通用。我们假设全部澳洲的钱，比如说是100块好了，所有澳洲的钱100块，那所有的商品，不管是面包啊，还是说你的衣服啊，还是房子啊，什么任何金融商品，我们把它比喻是100套房子好了。嗯，好，整个市场有100块。所有的商品有100个房子，所以理论上一套房子是一块钱。嗯那今天呢、啊、如果市场上有一半的人觉得现在房子 OK， 好，我想买房子，比如说市场上有 50% 的人买了这50套房子，所以他是不是用50块买了这50套房子？所以这市场上还有50块的现金嘛。今天澳洲政府央行他如果说好我 QE， 我市场上我多印了50块澳币出来，所以市场上是不是会有100块澳币了？那100块澳币，那市场上还有几套房子？有50套房子哦。所以理论上啊，这50套房子，然后100块澳币，一个房子会变2块钱。哦，所以你如所以为什么大家都会说钱会变薄，是、啊、就是因为这样。你如果去大量印钞票，都是用这样的方式，那个价格都是虚的啦。所以这个时候有钱人他够聪明，他都知道他要买资产，比如说买黄金，比如说买房地产，你一定要买这种资产类的，你不能把钱继续留着。那买黄金跟买房子你建议哪一个？通常买房子啊买房子好啦 OK。 可是我那天问你说5万块我可以买到房子，你说不行啦、啊、5万块真的买不到房子吗？5万块我可以买到黄金耶、欸、Anyway， 好，我们不要聊这个东西。好，我们来看看今天要介绍的这个区域。 OK， 好， Bowen Hill 它在 Queensland， 然后它的右边是4006，它可以看到在地图的这个北边。对对对，好，你来说吧。那Bowen Hill 其实、一样，就是一般而言也不会特别去注意到它。其实之前它也没有什么项目出来的，各位甚至一看 ，no data， 对啊，它没有 house 的 data， 因为那边之前 unit 应该有了啊 ，unit 是有，所以哇，很便宜啊，30多万耶。那 Bowen Hill 它现在最主要其实有一个最重要的这个，其实 Bowen Hill 没有什么东西好讲，它唯一可以讲的就是我们跳到下一个好了。这个吗？千禧广场哦、oh, ，OK，、欸、这个已经被誉为是他们、十大建设之一啊， oh. 就是什么媒体啊，什么 ABC News， 就澳洲的这媒体新闻中心啊、全部商业区都要把它给设在这边。News Corp 嘛，最大澳洲最大的媒体公司、啊。对，所以 Bowen Hill 这个地方，你看我们刚刚看到，你看没有什么 house， 那表示他们之前那边就是都商业区，就是没有什么特别什么房子。那也因为他刚好有这些空地。所以他想要把它规划变成一个媒体中心，所有的媒体总部基本上都会设在这边了。你在澳洲的新闻各大报还是电视新闻的一些媒体都会在这边的商业大楼，所以是总共七个还是八个，整栋一栋一栋。对对对，然后楼下基本上就是所有的商圈、地下商场、影城、酒吧还是艺术馆，所以Bowen Hill 基本上最重大的建设，它就是把它变成一个新的商业中心。你说第二个 CBD， 我觉得也可以这么理解。它好像离它如果坐火车的话呢，两站就到了。对啊，很快。然后开车的话，十分钟就进到 City 去了。对对对，它离上次我们介绍的 Tenerife 很近，也是大概5分钟啊。对对对。所以它的商圈，如果现在既有的商圈，你说现在那边其实它那边有一些小商圈啦、但是如果你说
你要到那个我们上次介绍那些区域，像那个什么那么 Guest Walk 还是说那个 James Street 那边是可以的，它真的也是可以到走路都走得到，走路是走得到的，走得到。对 ，OK， 好，那今天要介绍这个是什么项目，来跟大家讲一下 Panorama 啊，好，我们就边放吧。那我们刚刚讲的这个迁徙中心呢、啊，就在这一个项目的马路正对面哦， oh, okay. 所以我们才特别来讲这个项目。那所以这个项目的对面就是这个迁徙广场啊，然后它的后面走路大概两三分钟就到这个 Bowen Hill 车站，所以它这一个项目这已经盖好了吗？快喽，九月十月就盖好了。OK， 然后它因为离车站也近，然后离未来的迁徙广场也近，然后它本身它盖的它没有三房哦，没有三房，所以很明显都是一房和两房。所以很明显的，他完全就是要给小资族啊、给未来在这边上班的人啊、年轻族群、啊。因为旁边是大很大的医院了，对啊。哦，对，然后这些人的租赁，然后这些人的这种住房，所以他没有，他光是这样设计，大概就可以知道，就是给年轻族群，这样子，然后地点又很方便，又靠近商圈，然后又是未来迁徙广场对面，然后走路就到车站，所以这个项目，而且。不贵嘛，我们刚刚也看到，其实平均单价不贵啊，它这个一房四十几万就有啊，然后两房也是五六十万就有，所以很适合小资族，我是这么觉得。然后这个购物啊、商圈啊、娱乐啊，因为未来那边有影城嘛，是，所以会非常哦，也会有影城在那边，会、哦、OK， 那不错啊。对，然后27楼高，然后这个200多个单位啦，然后而且它每一户都有一个很大的阳台。所以我觉得应该年轻人会很喜欢住在这样的社区，然后他也有那种360度的那个观景，因为他在那个项目他算最高了。哦，对，所以他几乎没有什么 top of the town， 然后屋顶了露天影院，还有游泳池，所以这个项目我是觉得便宜，然后小资族好入场，对啊，快成屋。所以平均他多少钱呢？你说平均单价吗？对啊，如果一房的话大概多少？一房就40几啊 ，OK， 那两房呢？两房50-60 ，OK， 要看。当然楼层越高越贵啦 ，OK。但是就总价而言，然后它的居住面积而言，它算 CP 值算高的，小资族可以入手的。OK， 好，那我们感谢 Jerry 今天给我们非常棒的一个介绍哈。那当然呢，我们欢迎大家继续到我们的讨论区做更多的讨论啦。那最后呢，欢迎大家到我们的脸书粉专帮我们按上赞，还有我们到我们的 YouTube 频道，记得我们不管是 OPage 还是我们的哈，都要把那个小铃铛把它打开来哈。OK， 好，谢谢大家的观赏啦，拜拜。